这个假设你不会这个公式的话啦，哇，那不得了了。以前的话怎么做？你可能要选点两下，然后 Ctrl+C，Ctrl+V， 你们点两下 Ctrl+C，Ctrl+V， 哇，那不得了，这个可能要做非常非常久。而且如果这个资料更新，你要重来，那真的是永无止境的那种循环哦，而且是负向的循环，对不对哈？所以如果可以的话啦，以后可以想个方法啊，就是利用这样的方式。那只是说它比较麻烦，就是说公式一看就知道非常冗长，但是其实这么冗长的公式其实都有诀窍的，有没有？其实你只要先找什么，找零，然后把零这个字贴到 meet 里面去，然后呢再去修改，再找里，再找区，有没有？然后最后再把同样的公式拿来找路街道啊，其实最后我觉得应该也不至于会不好做，而且啊，当然就要熟练啦、啊。所以我是建议回去啊，有时间的话，尽量你再把它多练个几次。啊，如果练熟了之后哦，这个范本很好用哦，因为以后啊，很多地方有没有，就是前面那个部分的字哦，可能是几种逻辑，那你一样嘛，反正几个逻辑你用 if where 嘛，后面几个逻辑一样用 if where， 然后你做好，甚至你不用一次做完，你可以分两三栏，然后全把它凑在一起，一样可以把东西给找到，取得你要的那个范围资料。OK， 至少比你除法炼钢强太多了。这个方法我觉得真的可以记一下哦。OK， 那如果我已经做完之后啦，当然有这个栏位我讲过哈、哦，那你就可以再插入一个枢纽分析表。这个枢纽分析表很简单，如果想要知道呢，到底这个路街道里面前十名的那个切道数量最高的那十个啦，所以哦，那怎么找？很简单嘛，你先找，先有这个路街道，按确定啊、哦，那一样呢，就把路街道这个把它拖拉到列，然后再把它拖拉到值，让它统计数量 ，OK， 然后呢，数量这边很多嘛，可是呢，其实你会发现这边砍错向下、哦、应该非常多，到400多啦，而且有一些错误的。那可是其实我们不需要知道那么多，我们只要知道前十名就好了。OK， 因为我只要抓那个最治安最差的那几条路，那我把它当重点。因为有时候你要解决问题啊，不是抓那个根本就不会发生的，太小了根本就不算了。你要抓那个最危险的、最可能发生错误的，你就把它抓出来，然后避开那个雷区，以后就尽量，就像什么。车祸好像一样，有些那个常出车祸的地方，你就知道哦，哪一条路很危险，所以你经过那里的话，一定要把它记下来，这边一定要特别小心，有没有？那这样的话，至少我觉得就可以尽量避免那些事情发生啦。OK， 所以如果他找到前十名的话，再来的话一样哦，把那个游标放在 B4， 然后排序一下，所以第一步哦，跟刚刚一样排序。那因为我要找出的是大的在上面，小的在下面，所以呢一样嘛哈、哦、，Z 到 A 按一下，有没有？马上感觉不一样喽。所以哦，排序真的超好用，真的。如果 Excel 里面哦，你记得很多时候先把它排序一下，很多时候你的最后资料你马上就眼睛就亮起来了。那再来的话，因为它的排名是按照数量越来越少，可是实际上哦，如果数量太少，对我们来说统计没有意义的话，那我们就抓最大的，那怎么留下前十名就好了。所以最后的话，如果留前十名呢、哦，一样在列标签旁边这个箭头。那之前我们是打勾取消啦，不过现在的话呢，就不是打勾，你就直接找到什么，找到那个值的筛选的地方，有没有看到有个选项，就是我们要的，叫前十项。哦，那前十项呢？你说老师，那以后如果我不要前十项，我要前五项可不可以？可以的，你点下去就知道了。点下去，那你会发现它预设是十的。啊，如果你要前五项的话，你就把它改成五就好了嘛。OK 哈、哦，啊，预设就是十，那我们就按确定。这样的话，就会留下那个路街道里面哦，切入案件最多的那十个，啊、哦，有没有十条道路？那看得出来哦，那个刚刚中山区哦。排在第一名，那当然理论上中山北路应该也会在榜内吧，哈、哦，所以呢，看起来目前就是最容易失窃的地方，哦，就是中山北，然后再来在南京东，南京东好像就是在那边附近嘛，哦，就是那个，这两个交叉口刚好有一个中山分局吧，对不对，哈、哦，然后刚好那边有警察局，反而治安最差 ，OK， 哈、哦，然后内湖
路，内湖那边，然后中山忠孝东路哦，然后民权等等的，哎，这些都算是大路了哈。好，那最后的话，如果你讲是要用那个图形显示的话，那最后我们干脆画个图好了。哎，不过的话简单一点的，我们刚刚画个直条图呈现一下哦，然后让他知道说哦，数量哪个最多，哪个最少，然后把这个数量的图哦呈现出来。那这个的话，也许就是叫什么？叫做窃盗，叫什么？窃盗前十名好了。OK， 好，类似像这样，那你就把这个名称改一下哈，啊，最后一样把这个图例也把它取消掉了，这样的话就可以产生一个，我觉得至少哈还蛮清楚的一个这个图表 ，OK， 马上可以呈现出来。而且从图里面甚至可以看得出来啊，中山北的那个窃盗案件又比别人还要多很多，有没有？简直就一枝独秀。OK， 为什么 ？OK， 不知道，反正这个原因。好，那请各位试试看哦。刚刚的部分呢，就是把公式如果你公式一直打不出来，或者一直出错的话啦，那我是建议你可以把你的公式跟我的公式比对一下，你可以把它贴到那个记事本里面比比看，看你有没有少什么来，画面再还给各位一下